每一间每一间拍。大家好，好好，来往前走，往前走，好，谢谢谢谢。后面就施工馆。哎，对，施工馆就是以台湾狮为主的一个狮子的一个种类哈。来，舞狮，广东狮跟台湾狮哪个地方不一样？哎，广东狮它是整个罩住，那台湾狮它是以盾牌下去延伸出来的一个形状，所以它我们叫做半面狮。一半。对，那它操纵是两根左右手。哦，这个是台湾狮。对对对，广东狮是整个很花俏，跳梅花桩啊。啊，这种就是在我们早期农村社会，在普遍在北部、中部、南部各个地方的呈现不同的一个狮子的种类，啊，脸部不同就有不同的呈现来。哦，对对对。那、啊、这样怎么看得到？哎，他在玩的时候，有时候左边晃右边晃的时候，对，然后他就从旁边去偷看，注意一下这样子。哦，所以他只能看地面而已。啊，画出来，哎，所以啊，我们头伸出来才会拍到你，有没有？哎，动左右，活灵活现，对不对？哎，守护，因为他这种狮子哈。它是早期农村社会在保护村庄的哦，当盾牌用，所以它跟广东是不太一样的一个娱乐效果。哎，对对对，客家方口是就是这个样子哈，嘴巴是方形的，哦，厉害，这是客家式哦，对对对，所以一哦，很特殊的一个形状，应该左手还是右手比较方便？对，你看早期的狮子，它有可能是铜做的。哦，那动两片，嘿，你看，啊，你可以摸摸看，小心一点就好，嘿，真的是铜皮，没有没有，哇，那边那那牙齿，哎，对，啊，其实哈，它薄薄的啦，也没有我们讲的那么重啦。这是哈，台南永康宝山宫的，哦，这是叫汉林千岁，哎，这个是用什么做的？字。啊，纸跟布的结合，就这个纸跟布，这也是用铝做的，铝也有人做，但是铝的产品有一个缺点，一敲到就掉在板筋里了。啊，纸反而有弹性，对，纸反而有弹性。客家式，对对对，很漂亮的一个特殊形状。好，主席很灵活哎，不错，好像有玩过，没有。边显示一个十公尺的作品，三楼高。哦，被布啊，布还是纸？这是纸。纸。对，整卷的纸。它后面衬着布，然后承载它的力量。哇，切滴切滴。没有，我书啊太烂了，不敢写。他是坐着写还是站着写？不一定，看作品大小。这个算是一刀一刀慢慢割，慢慢割，跟那个一样。那个就是用你拿的手术刀，啊，这个只有一张皮而已，这个不是贴上去的，这个是一刀一刀慢慢把它割起来。它怎么会可以鼓起来？这是什么？它那个是做浮雕的，折射的问题。后面是玻璃的，前面是玻璃，后面是铜，后面是铜。他将黄金镀在那个头上，这是我们局的，而不是而镀黄金镀的哦，把黄金镀在玻璃上。哇，这还这个啊！三二一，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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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等一下。现在路光这样光光彩也不少哎，啊，对呀，你们好。这个鹿港老街应该算是台湾这种传统影视建筑保存最完整的一条街道。Hello， 小朋友，嗨。那叫鹿港潮州会场的。
来，主席，我们在参拜那个新主公。好，那我们天妈祖的话有天后宫，然后跟我们新主公。那我们新主公的话，他也是那个算我们关庙的天后宫。哦，那前面的话有一个那个就是一个碑文哈、就是文武官员制止下马的一个碑文在右前方。对，哇，这。等一下我们出来拍照哦，等一下哈、哦。好，我拍照。Thank you.